Shalom, beloved saints, followers of Christ, pursuers of the high calling. Many of you have been called and many of you are chosen. And most of you have choose to be chosen, like some of us, like Dr. Timothy. He came all the way from Jakarta, Indonesia, and he responded to his calling. Like Abraham in Genesis chapter 12, God spoke to Abraham and he says, get out of your country, from your family, and from your father's house to a land that I will show you. I will make you a great nation. I will bless you and make your name great. And in you all the families of the earth shall be blessed. I will bless those who bless you, and I will curse those who curse you. And in you all the families of the earth will be blessed. There are so many families that are located in Indonesia, so many tribes. Indonesia is concerning is nation of thousands of islands, and people speak in different dialects and different tribal languages, and they have a national language, Indonesian language, Bahasa, but many of them are descending from China, just like our Dr. Timothy from China. So I will begin also with the Lord's Prayer, commit this to the Lord in the Lord's Prayer. Our Father, which is in heaven, hallowed be your name. Your kingdom come, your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t is in heaven. Give us this day our daily bread, and forgive our trespasses, as we forgive those who trespass against us. And lead us not into temptation, but deliver us from the evil one. For yours is the kingdom, the power, and the glory forever. Amen. Dr. Timothy. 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 Share with us, Dr. Timothy, your testimony. We know that in the book of Revelation chapter 12, verse 11 says that they overcame him by the blood of the Lamb, the word of the testimony, and they do not love the lives unto death. And also Revelation chapter 19, verse 10, speaking that the testimony of Jesus is the spirit of prophecy. So in other words, the spirit of prophecy is testifying that Jesus Christ is alive. He was crucified at the cross. He was buried. And on the third day, he rose again from the dead. We have a Dr. Timothy that will share with us a testimony that of his conversion in the land of Indonesia. Indonesia is the most populated by a Muslim country, with around over 300 million inhabitants that confessing Islam as their faith. But the testimony is this, that God saved Timothy and Jesus Christ is alive. No matter the tribe or tongue or language or racism or the religion where the people, however they were born or whatever their location, geographical location may be, there is a salvation that coming on everyone who call upon the name of Jesus to be saved. Share with us, Dr. Timothy, your testimony. Okay, thank you. 我以前是出生在印尼，后来来到台湾，现在已经40年了，成为现在是台湾的公民，所以。 哇，台湾很少讲英文啊，一点，所以我只能用中文来讲做见证哈。以前啊，我们是佛教徒，
还没有相信耶稣那时候是我是第一代的基督徒。为什么我会相信耶稣呢？因为我去了那个教会之后，听了这个基督教的道理就觉得完全不一样，跟其他的跟佛教不一样。因为觉得最重要的耶稣从这么荣耀这么美好的天堂愿意来到世界上，来这样的愿意受苦在十字架上，为什么他会愿意这么做呢？愿意这么付出这么大的牺牲呢？就是因为他爱我们世界上的人。如果耶稣没有来的话，真的世界上世人都没有盼望了。因为每个人活在世界上不是永久的，只是年最多100多年就要离开世界，对不对？所以如果离开世界之后呢，要去哪里呢？很多人所以很怕什么呢？很怕死，因为不知道死了之后要去哪里，所以很恐惧的。因为他们的那个意念中呢是有阴间的，是有灵魂的，所以他们很怕死了之后离开世界之后会到阴间去。那阴间照他们的那个一般的宗教来讲包括华人啊，那阴间是由什么叫做阎王啊，会什么用各种各样的刑罚那个来惩罚到那边阴间的人，所以就很可怜，对不对？很可怜所以耶稣就看到这样的可怜，看到人类这么可怜，将来离开了世界要到阴间去受永远的痛苦，所以他就愿意受苦钉死在十字架上，为了要拯救我们，使我们相信他的人不要到阴间去耶稣不忍心，绝对不愿意看到世界上的人离开了世界到阴间去虽然圣经没有说阴间有阎王什么但是一定是受苦的地方，有火的地方，而且有虫的地方这个圣经有讲，我们就相信圣经的话语，因为圣经是上帝的话语，又真又活的神，他的每一句话都是真实的，从来没有说谎的所以呢圣经这样讲我们就这样相信。所以耶稣说上帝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耶稣基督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就是说以后不会到阴间去受苦，反得永生，就得到永生，到天堂，永永远远的享受上帝预备给我们最大的福气。圣经说我们将来到了天堂，就没有像世界上很多这些苦难疾病天灾人祸眼泪这些全部都没有了就到那边每天都享受神给我们的福气所以这是相信耶稣最宝贵的地方我信了耶稣之后，后来我就去念神学。第一，我是在印尼那边还没有来台湾住之后，我在念印尼文的神学 Bahasa Indonesia 念完神学在教会传福音侍奉主几年之后我又来到台湾念神学，是念华语的中文的
所以感谢上帝了，这一切都是上帝的恩典、哦啊、所以今天我们为什么要相信耶稣呢？因为这位耶稣、啊、跟任何的宗教领袖跟任何的神完全不一样了。怎么说呢？因为其他的英雄好汉宗教领袖其他的，他们死了之后，埋上之后，他们的身体或者现在的骨头现在还在坟墓里，对不对？还躺在哪边？但是耶稣就完全不一样了。耶稣死了之后呢，三天他就从死里复活了。复活之后不是说完全不见了，没有人看，还40天显现给许多的人看，他就证明嘛、哦、我是真的复活的、啊、不是骗人的、不是、讲故事的。40天之后还很多人看到他，结果才升天上去。升天的时候也很多人看到他、这假不了的、甚至有记载这个。而且他的坟墓今天考古学、考古学家都有研究到了、在以色列他很多那些、他的骨节关于耶稣还有他的门徒都在以色列那边可以亲眼看到的，可以证明出来的、有些人以为这是、耶稣是好像、说故事一样，不知道真还是假、这是实实在在是真的、完全是真的、他升天之后呢、耶稣在世界上的时候、他做很多的善事，除了他传福音给那些没有相信的人使他能够得救、他还到处医病赶鬼、医病赶鬼、帮助人安慰人看顾人、特别他很同情这些贫穷的人、贫穷的人、鬼无论你多少的鬼附在人的身上，耶稣一句话都赶出去了。今天没有任何一个神有这样的能力，对不对、或者病，有个病了三十几年的，38年，多么可怜，躺在那边哦，都怎么说呢？没有什么人能帮助他，但是耶稣看到他，耶稣就问他：“你要痊愈吗？你要得到医治吗？”这个人根本不知道耶稣会医治他。后来他回答耶稣说：“我躺这么久了那个有一个旗嘛、如果那个做圣经说，如果天上下来摇动那个旗的水谁先跳下去，谁就先得医治了。所以他躺在那边瘫痪嘛，也不能起来。”不赶不上别人，所以几十年都没有办法得到医治。所以耶稣问他，他就这样回答，耶稣一句话，这个你起来拿着你的肉体走吧。那个病了38年的可怜的人，耶稣救了他，他就完全得医治了。这里就可以证明、耶稣实在是又真又活的神，实在是有能力的神，实在是能救我们的神，能帮助我们的神， 能祝福我们的神。今天很多人喜欢祝福，对不对？但是跑错地方，拜错神，拜的那些、很多千千万万的神、那个不是真神。那个很多是人手所造的，画画的，雕刻的，那哪里是神呢？是人所做的，人所造的。我们用理智头脑想一想，那些人做的不是人比他大，哪里可以拜他？
他要拜我们才对，他要我们比他大才对啊！所以我们哦，其实信基督教是一个非常理性的宗教啊，非常理性的。好、哦，无论在科学方面，这里讲不完了、啊。无论科学啊、医学各方面都有记载，心理学都有记在圣经里面这个道理呀、啊，好像。圣经讲一句话很宝贵、啊、他说、啊、那个什么喜乐是心中的良药，对不对？喜乐是心中的良药、啊、这个心理学家或者医学证明了，他说人我们要常常快乐，不要太多压力，不要太多那个难过忧愁挂虑什么、哦、这样会影响他的生命、啊、这些证明圣经这句话就是一个最聪明的王所罗门王所讲的，你看都证明出来。所以圣经里面许多的这个道理、哦啊、都什么关于各方面的，好像刚才我讲的、哦、科学各方面圣经都有这个道理在里面。所以今天啊，我们完全不能否认耶稣哦，他存在。刚才我讲的，如果耶稣不是又真又活的神，不是那个什么天上来的神，他不可能死了三天复活。没有神这样复活的，世界上哪里有？无论什么教都没有像耶稣这样。所以耶稣的坟墓是空的，对吧？他的骨头不在哪边了。不像其他的神其他人，对不对？宗教领袖还在里面嘛，到今天骨头还在里面嘛。所以耶稣升天的时候呢，他还讲一句话很宝贵啊，他说对那些看到他上去的人，他说你们怎么样看到我上去哦，将来我还要将来哦，耶稣还会再来 come back again Jesus yeah come back again。所以他再来干嘛呢？为什么又要再来呢？第一次来是来救人嘛，受苦已经把人救了、哦啊、避免阴间的痛苦，将来来了、啊、那个不得了哦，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事情。因为耶稣再来的时候，众人要看到他，看到他从天上跟天使一起来，很多人甚至说看到耶稣来大大的恐惧，大大惧怕，甚至叫那个山啊倒在他身上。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人没有相信耶稣的人，他会恐惧，他会怕。但是我们相信了耶稣，哇，就不一样了，欢喜快乐的迎接耶稣来。因为我们要被耶稣提上去到天上，那时候耶稣来的时候没有死的人不用死了，我们相信耶稣的人不用死了，不像今天一样生老病死一定有的，对不对？都提上去了。但是不相信他的人，故意反对他的人，或者犯罪作恶的人，耶稣圣经说耶稣要审判他们，刑罚他们，公义嘛，对不对？因为才对吧？因为咱们在世界上有些人做了很多、啊、坏事情、哦、犯罪作恶、啊、杀人放火，对不对？所以他们如果不悔改、啊、今天的我希望我这里讲了之后，这些人都能悔改。你能悔改相信耶稣，耶稣还是爱你，耶稣还是救你。无论你做了什么坏事，无论你犯了多大的罪，好像耶稣被钉十字架的时候，他左边右边有两个大坏蛋、啊、强盗、啊、跟他一起钉、啊哦、钉死。但是有一个人在右边呢，他对耶稣说，他心里可能有感动，或者听过耶稣，这个人也不一定，他对耶稣说，他说主啊，耶稣啊，你德国降临的时候，你再来的时候，将来你要纪念我、哦啊、这个坏大坏人呢，以前那个钉在十字架上的人、哦、是大坏人，
死刑犯，好像今天的死刑犯才把他钉在十字架上哦。好，那个罗马的时代，耶稣其实没有罪，为什么也不会被他钉呢？就是他要替我们死，为我们担世界上人的罪。其实耶稣一点罪都没有，一点错都没有，因为他被比拉多审判的时候，对不对啊？你审判我，我有什么错吗？你指出我的错来，指不出耶稣任何的错。所以在比拉多审判他的时候啊，觉得哎，他知道耶稣不该死的罪，没有该死的罪，不该钉十字架，十字架的这么严重的罪呀，是不合理的，不公义的。但是他为了他的权位地位，他怎么了？结果还是交给，把耶稣交给那些反对他的民众，把他钉在十字架上啊。所以耶稣来就是世界末日了，我们今天所讲的啊。所以今天啊，那个刚才我讲那个强盗啊，他这样讲表示他愿意相信耶稣，对，因为他知道耶稣。后来耶稣怎么说呢？耶稣没有说哎，你犯了很多罪，你不行，我不要呀，不要接受你。耶稣没有说，耶稣说今天你要跟我同我在到乐园里去了。今天哦，马上哦，你看这么什么啊，一个罪人，大罪人哦，因为他悔改，耶稣还是要救他。最后一刻，临死之前那口气还在的时候，他愿意相信耶稣。所以耶稣说你今天同我在乐园里，你还是，我还是要救你，我还是要爱你。所以就说啊，无论任何人，今天你虽然你很痛苦，可能在病床上哦，病得很重啊，什么觉得医生说你没有希望的时候，你还有希望呀，你还有希望，你不要太难过，你只要现在就相信耶稣，耶稣还是要救你。你心里相信耶稣，你对耶稣，耶稣你救我，我愿意相信你。你一天离开世界，你还是，耶稣还是会给你啊，天上的福啊，天上的福气呀，这是非常宝贵的呀，不用什么钱买。耶稣没有看你有钱没有钱，没有看你有学问没有学问呀，没有看任何，这对耶稣不重要。耶稣不看你博士啊或者什么知识分子，不是，耶稣比你更聪明，所以耶稣比你更有钱更丰富呀，所以这对耶稣这不重要。最重要的耶稣什么呢？你要用心灵和诚实待我就够了，你心里相信哦，口里承认耶稣就够了，你不要不需要你的学问、金钱、名誉、地位，这对耶稣不重要呀。反而你有这些东西，如果你没有耶稣，你没有得到他的生命，没有得到他的这个永生呀，这一切怎么说呢？都虚空的。怎么说呢？因为有一天你离开世界之后哦，这一切都不能带回去了，对不对？一块钱不能带回去。所以我现在要结束这个见证，我要讲一个故事，这事实的故事哦。以前的亚历山大啊，亚历山大王啊，欧洲很出名的一个王，很会打仗的亚历山大啊，the powerful leader呀，打仗的呀，他征服了很多的国家，打败了很多的国家，也很有钱，很有名，什么都有。但是 the Greek Empire， 但是他要死之前，他交代他们身边的人哦，他说我死了之后啊，你们要跟我做三样事情。什么呢？第一，他说那个医生出病的时候啊，死了啊，那个出病的医生要跟着一起去，走路一起路上，
第二呢，呀，你那个什么啊，棺材呀、啊，也在个左右边要挖两个洞，两个手伸出去，呀，伸出去。还有什么呢？他说那个钱呢、啊，要在这丢在马路上，什么意思呢？他知道呀，他一切的那个以前的这个什么啊，金钱、名誉、地位啊都没有用。为什么要医生跟他一起出去呢？他说，医生不能，很多病都不能医的，特别死的要死的病，医生也不能医，所以医生要一起出去。为什么两个手伸出去呢？棺材出去了，表示说他走的时候就两手空空了，好像圣经说虚空是虚空呀，天下啊，之下一切的事都是虚空啊，表示说他一切所有的都不能带去了，一点都不能带去。为什么要撒钱呢、啊？在路上那钱的时候，要一面走一面送出殡的人，面丢那个钱呢、啊？他说：“钱虽然好，钱虽然重要，但是钱死的时候不能带去。钱很多的事情，或者很多的病都不能用钱来解决啊！这神的事，所以你看啊，所以我们是不是很需要相信耶稣呢？”无论你很有钱，很有学问，各种各样你都有，但是还是这一切都好，不是说不好哦。恭喜这你们如果有学问有钱，这是好的嘛的。但是如果你没有耶稣，你将来离开世界，就好像这个亚历山大王所交代的，一切都虚空，是虚空呀，都没有什么意思了，一点意思都没有。好，那个我就讲到这里。我非常希望、哦、所听到的人，你现在就决定相信耶稣，这是完全对的，不会错的呀，完全走这个光明平安荣耀祝福有盼望有永生有永生有快乐的这条路，就是耶稣的路。阿们、啊、感谢耶稣，感谢上帝，也谢谢观众，每位观众、啊、所愿意听、啊、我这个见证、啊